好，谢谢小警讯从毛看健康啊，这个果然有办案经验啊，是，所以让你不再有毛病，请你跟我这样过，有钱没钱顶上有毛好过年。观众朋友，你没有听错哦！想要一个健康的人生，毛发可是非常重要的关键指标哦。长期有掉发或是少年白问题，除了营养不足、精神压力大，更可能是器官变异、贫血，甚至是肿瘤所引发的恶性循环哦。到底平常该如何维持一头乌黑亮发？而坊间流传的药方食材，哪个才是真的有效？我们有请到皮肤科医师萧顺龙、中医师罗明宇、医药记者洪淑清以及三位艺人柯以柔、小马。围棋要来一起讨论哦。经常哦跟着警察去办一些命案哦，那大家其实也都知道，像所谓的侦办那些案件的时候，从你的一滴汗，哎呦，一滴血，甚至一个毛发哦，都可能可以让警方顺利破案哦。像包括他可能身体藏有什么样子一些累积的东西啊，或是你要验 DNA 啊，都靠着所谓的毛都可以知道，就可以弄得出来了。没错，从小见大哎。哎呦，不过您是办案的角度对不对？对。但我还有另外一个角度是营养身体状况的角度哦。所以毛发呢，它可以测出你身体里面，比如说有些重金属，或者是说矿物质，它在营养吸收的一些状况，马上知道你身体怎么样了。真的哦。不过可是大家可能不知道哦，有个研究显示哦，100个人当中有98个人哦，你身上所谓的重金属的含量都是过高的耶。这么高啊？对啊，这些可能长久累积下来就会变成。说是不是一些疾病的起源呢？而且为什么是从毛发，不是从指甲，还是头皮屑？哎呦，来知道说身体的状态，而是要毛呢？你有道理哦。为什么？那我看我们一开始就请到李昌钰好了，好不好？可以可以。来来一位，萧医师来一下，医学界的这个李昌钰了。对了，好了，帮我们解释一下，头发是由毛鳞片组成的嘛？那其实毛鳞片是怎么来？就是我们的表皮细胞死掉。之后呢，就形成所谓的毛鳞片。那其实毛发那个表皮细胞死掉之后，就很像晒干了的那个细胞。所以你如果吃的东西里面有毒、有重金属，或甚至你有一些，比如说做什么坏事啦，比如说吸大麻啦或者什么，那在你的头发里面检出来的这些毒物的含量呢，都是比一般细胞更浓度更高达100倍的。因为它会锁住在里面就对了。对。而且好像头发，因为头发长得很慢嘛，比如说你的头，我们的头发一般大概在一个月只会长1公分而已，所以假设你的头发是20公分的话，那12个月就是20公分，20个月的头发嘛，20个月前你比如说做什么坏事啊，都还验得出来，只要你没有剪。对，所以有些人头发很短或是剃掉都是可能做坏事吗？不是，我是怕你剃掉，不是，我是昨天去参加一个朋友满月，儿子满月的 party， 我想说应景一下，就剃了一个满月的。了解，那你印这个景好几年了，好几年了，这个孩子始终没长大，没长大。好，不过呢，我想啊，每个人对身体有些毛发了，但包括眉毛、睫毛、头发、汗毛，什么都算在内哈。大家有没有比较不满意自己哪一个部位的？来，小满应该是跟我想的差不多。我觉得我不满意我的毛发，就是因为我的发型一成不变，这个上面不是那么多，但是我眉毛超级粗的。对对对对对，一个补偿的心态啦。对，而且我也没有什么过多的胸毛或者手毛，我觉得我皮肤就看起来就很光滑。对哦，干干净净的。你的身体的那个毛发跟你的眉毛不成正比，不成正比。看你的眉毛，你就觉得全是另外一个人，对，应该是马国碧或者什么之类的。对对对。没错。好，那围棋呢？我其实说起来还蛮好笑的，因为以前小时候人家说女生如果长胡子的话是美女，所以我以前小时候我没有，我就想说人家说剪一剪就会长出来，所以我想说真的，我就这样剪一剪，然后现在就变成我的困扰。你现在你有胡子吗？有我故意想要靠近他一点。其实我说是不是？我们从这里看不出来，怎么会？都看得出来。哦，那你有远视哦。我跟你一样，你小时候是因为美女是剪胡子嘛？我小时候爸爸跟我讲说，秃头就是有钱人，所以我一直想要秃，故意的，故意的。那你现在应该很有钱呢，还不错。但是我这样子，就是我之前宣传期的时候都需要一直漂。对，所以就造成困扰。不直接用拔的，因为拔的它还是会长。真的吗？对，拔的不会。我想吧，我以前有一个老师哈。他那个胡子啊，通通用拔的，
他不用刮。男生拔更痛吧？我讲第一次拔痛是因为我就是看他拔完之后说，我回家要学，因为拔第一个我就不敢拔第二个了。对，而且你不要一把拔会摔倒。力太长了，那个是羊啊，力量太大。对，然后你拔第一次痛，然后他是跟我讲，第二次、第三次慢慢习惯就不痛了。拔到最后那个毛囊它并会因此而变粗，你刮或者刮久还会变粗。他说拔不会。是吗？可是我有时候不小心有鼻毛露出，有没有？他朋友一讲，哎，你不要跑出来，我就不好意思，然后因为没有剪到，我就秃了，流眼泪。就后来我发现鼻毛它是会变粗，而且会变得非常的长。你说是同一个位置一直跑出来？就是会非常的长，所以我觉得有时候我老的时候可能会鼻子的毛发会连接胡子。是的，别死到时候要知道吗？绑辫子。好，来一龙。我是从小从眉毛，我现在是因为修掉了，其实我眉毛比马哥还要粗，真的，而且可能是他的快要，应该有他的再比他多三分之一，真的，而且是连在一起，然后是到高中的，真的很夸张，我跟你讲，那是新疆维吾尔族的人，眉吗？一次眉吗？对，就是这里都连，然后是我在高中的时候，我阿妈跟我说，就是连在一起，喵一看。看不磨厚，所以要把它拔掉，就是要从中间。所以我是从高中的时候才开始学会拔。然后呢，维琪刚刚说那个有这样子是美女的时候，我也不觉得，因为我那时候刚入行拍戏的时候，然后有一天导演就在看镜头，他说：“哎，小胡子过去一点。”小胡子是谁啊？在说我哎。对，而且那时候他正在玩他的胡子。然后呢？好，你看像眉毛修掉，上面修了一个型，对，几乎大概最少两天都要修一次。哦，就又长出来了。对，就是非常非常的旺盛，所以这个可想而知，我的手毛也很差。哎，我也是，脚毛也没有。其实手毛没有修，但是女生脚毛一定会修，所以其实就变得很困扰。可是自从我生过小孩之后，我慢慢有点觉得掉发很恐怖，我有开始体会，就是像马哥这种没有头发的人。对啊，因为我大概生了六个小孩，不是啊，都掉光了，哎呀，是是是，好了，妈妈团来，汉克妈有困扰的。我觉得我更可怕的地方是，我不只是有胡子，然后手毛，你看像我手指。我是真的比你多很多，你看手指这边啊，手指头，我连这里都有长毛，你不会连胸，我这里也有胸毛都有啊，哎，有几根。最可怕的是肚子上面也有，不要再往下讲了。胸部没有啦。好啦，我说我讲多快有多可怕。比如说我今天晚上要去约会，我早上出门之前我就先开始刮脚毛，结果还没有到约会的时候，下午我上个厕所看脚毛已经长出来了，脚大概有一个月没刮过，就大概会有一公分。多毛症怎么定义？像汉可妈那种事吗？其实汉可妈或者是维琪或者是乙柔，这个都是遗传因子所引起的啦。那像人家说，像比如说美女有胡子的话，其实真的有这个根据的哈。因为哈，如果说毛比较多的话，大部分眉毛啦、睫毛啦，通常都会比较浓密。那眉毛跟睫毛比较浓密的话，眼睛就会比较漂亮。所谓的多毛症的话，其实我们在医学上有一些研究报告，那个多毛症是会像星星这样子。哎呦，其实我有看过，因为我曾经去过泰国，真的是有小朋友好可怜，他的多毛症是他整个就像小狗狗一样，从脸上全身都长毛，然后妈妈也不好意思帮他剃，他剃完之后马上就会再长，所以他一辈子就是这个样子。哎呦，对，那个才是真正叫多毛症，所以你算是很少。他倒还好，对你倒还好。那还有一种就是所谓的多囊性卵巢症候群，那个其实比例很高，在20个女孩子里面有一个。那汉可妈应该当妈了，那也不太可能。那主要是因为你卵巢出了问题，那就分泌过多的雄性荷尔蒙。那不仅多毛，她身体的一些月经啦也会不规则啦，也会造成不孕啦，身体也会比较胖。所以她虽然有胡子，就不归成美女那一类，是这个意思吗？对，那是身体。所以像对面这几个应该都不算是真正的病态的多毛，可能就是家族的遗传，遗传而已。如果从中医的角度来看，这个毛发跟身体什么样的器官或部位比较有相关？古人有一句话叫做“肾藏精，其华在发”。然后发是血之余，就是说我们头发跟我们的肾精，那大家的肾精什么东西？就是我们的营养、抵抗力。那血之余就是说肝藏血，就跟你最近的营养状况啊、血液循环有关。所以当你要是发现我们头发比较乌黑啊、比较亮丽，然后比较密的时候，你就叫做肾精气血充足。当你的头发比较白啦、掉发、白发比较粗糙啦、比较密、比较疏的话，就代表你的肾精气血不足。哎呦，那
马呢？小马肾不好很久了，小马。可是我天天晚上都有读圣经哦。不一样，都不一样。那我们五脏六腑都跟我们的头发的营养有关系，那这跟神经内分泌有关。那像刚才小马的眉毛哈，在古人发现它是跟肝脏有关，因为这个我们肝脏忠肝义胆。对，个性，我们一个人看个性就看他的眉毛。我看女孩子的内分泌有没有失调，我们中医看哪里了？就看你的人中。哦，我们人中叫子楚。哦，子楚就是小孩子长的地方嘛，那就是我们的卵巢跟我们的子宫。所以女孩子，只要你的上嘴唇哦有多毛症的时候，你的内分泌通常代表下一次讲的你的雄性激素过旺了，就是你可能要去做一些妇科检查，尤其是多囊性卵巢的机会的风险会增加5倍到10倍。哎呦，反正对健康有利啊，这项。所以有一些毛发上的变化，还真的要赶快去检查，是这样吗，素清？之前有一个女生呢，她就是才30多岁，然后她开始发现自己怎么奇怪，头发一直掉，你知道吗？因为掉就她想说，我又没有做化学治疗，为什么梳一梳头就开始掉？她就觉得说，糟了，我一定是怎么回事？是不是人家说雄性秃女生也会有呢？他就开始去找，先去找皮肤科医生。那皮肤科医生发现奇怪，你的毛囊也没有发炎啊，整个头皮看起来做还 OK 啊。那医生就说，那我帮你做一件事。他说怎样？他说我帮你抽血，一抽就发现他的血色素非常非常低，就说他是缺铁性的贫血。他说他是因为严重贫血造成，然后他就问他说，请问你平常有没有哪里痛或干嘛，还是什么特殊？他说没有。他说，可是你血色素这么低，你真的没有特别状况？他说啊，有。他说呢，他因为这几年来啊，他的那个月经非常非常非常大，他是那个平均啊，可能一堂课他就要出去换那种，人家就两三个小时，他就会容易就漏出来，这算是血漏啊。后来才发现，原来其实根本就是因为他子宫肌瘤非常严重，还合并有肌腺症，然后他大量出血，他大量出血之后血色素不足，然后又缺铁性贫血就掉，然后结果他才会严重掉发。对，好，不过小马，你当时如果掉发真正开始，你意识到，哎呦，好恐怖，怎么掉那么多？大概从什么时候开始？因为我当兵的时候，我们当2年的是步兵，那你知道步兵就带2年的钢盔，对。那钢盔除了钢盔本身重量很重之外呢，它又没有办法换洗，里面它只有垫一个海绵，然后里面都是滋生细菌，很脏。后来我发觉，因为那时候当兵头发还算短短，可是在退伍的时候，快退伍之前可以开始留一点头发的时候，我发觉我头发就已经觉得，比以前稀疏，自己都可以摸得出来。我记得你刚出唱片，你还有染发、啊。有，我那时候头发还算多。对呀、啊。第一张那个时候可能压力也大。刚开始演艺圈压力也大，然后发觉压力大之后更会掉。然后作息不正常，因为常常要熬夜。然后那个时候呢，就开始觉得掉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就已经开始有那种左割右左遮右盖，就是你就把发蜡抓到那边给盖一点，那边这边弄一点弄一点。因为张克凡现在还这样子啦。那刚好就有一次，就是有一个台湾的演艺圈的一个女生，然后呢，她知道我有掉发的事情，然后我就戴了一个帽子上过年特别节目，然后录影的当中大家在玩很开心，她就突然间哈哈。哎呦，头发掀掉，故意的，好伤人哦。对，掀掉的时候，那个时候我的把头发的长度大概是跟罗医师差不多长，但是因为已经很稀疏，所以你经过帽子一压之后，又有一点油脂分泌，就整个扁很塌，然后中间有这弄分叉，弄一大块可以看到肉的那种，头皮啦。对，我当场我就我就疯掉了，你知道？当场我就赶快剪帽子，然后起来之后我就镇定，因为在录过年特别节目，我也不好意思尴尬，我就这样子勉强的这样笑。可能那一次回去之后，我就打定主意，就我要剃掉头发，我宁可被你掀掉之后是光头，我也不要被你掀掉之后好像是那种。有没有看到头皮了？看到头皮了，太可怕了。好，来维琪呢？我啊，其实也是之前宣传期的时候，常常在染头发跟烫头。其实那个时候就是每一次洗头发的时候，洗完可能洗到一半，我就要从那个就是那个沟排水的，就是要把它捞出来。但现在没有染了，是不是？现在不染了，就改善了吗？对，我就觉得应该是要好好保养头发，然后可以不要喷胶就不要喷，不要染不要烫就不要用。对，好，以柔嘞。就是工作压力大的时候，就容易像人家有时候会鬼剃头，有没有？鬼剃头就是会掉胡子，就一块突然就全部对，一直掉一直掉。然后那时候我是就有听人家讲说，可以自己买一些那种类似像精油，然后做在洗头的时候做一些头皮按摩。可是我觉得那其实是
让你放松心情，然后去后来慢慢头发才会长出来，就养回来。但是我觉得真正最可怕就是我刚刚讲的，就是生完小孩之后，因为我以前是头发很多，然后我从来都不觉得我自己会遇到那种掉头发或者是头发变很少的问题，因为以前人家抓到我头发都是一大把。可是我后来产后落发的那一阵子，我真的掉到我自己会怕。对，因为就是造型师在帮我弄的时候，他就说你头发怎么好像少很多，就是从原本一大把，然后就突然就觉得说，哎，他现在抓还很有空间的感觉，然后而且那时候是随时随地身上无时无刻都有，家里房间天天都是头发，都是头发。有时候我听人家讲，就是说如果你那一段时间可能比如说没有把身体调养好，有一些可能就长没有办法长回到原来的发量。对，对，所以我其实后来觉得产后落发是蛮恐怖的一件事情。你现在有回来了吗？有慢慢再长回来，而且我那阵子长到就是头发很参差不齐啊，然后已经我觉得我发量真的没有以前那么多，哎，全部掉下来应该有你原本发量的三分之一。有到这么多了？有，真的。你问刚妈妈们，这个算是一个必经的过程吗？真的真的会，是哦，是。所以大家会很担心这个落发的数量，到底我们怎么样去判断说这到底是正常的吗？像我们在门诊的时候，就常常碰到有那个妈妈一来就说第一胎生完的嘛，她就说，哎呀，我怎么办？我快秃头了，全部都掉完了。结果下一个病人刚好是就是可能生过好几胎的啊，她就跟她讲说不用紧张啊，每一胎都会这样子。所以像那边的对面的妈妈，应该每一个都有这种经验。对，那像这种是比较特殊的情况。那一般人呢？一般我们的头发每天还是不停的在长新的出来。那其实我们一天掉发量，可能你大家很难想象，一天哈我们大概会可以掉100到130根之内，这是这都是正常的。那你如果要担心说你自己是不是有什么问题啦，让你的头发变少，其实你可以就是用一个方式，就是你把梳子上面你自己梳的头发都收集起来，然后洗手槽的收集起来，然后家里地板的可能用吸尘器收集起来。如果一天的掉发量在100到130根之内，都不用担心，这都是正常的。除非就是说你一天发现，你可能一天掉个200根、300根，那就有可能是有问题发生了。因为要收集，我有一个问题，就是因为我发现呢，我现在有那种换季的时候，我都会变成有头皮屑。对，那有头皮屑是掉发的前兆吗？其实维琪那个情况是很常见的，尤其是现在像天气忽然变冷的时候，或者是有的人熬夜啦、压力大的时候，那个叫做脂漏性皮肤炎。那脂漏性皮肤炎的在脸的征兆，就是有的人脸这个眉毛的眉心这里会红红的，脱皮，会脱皮。对，那因为刚出新生儿出生不是也会这样？那个也是脂漏性皮肤炎，那就是免疫功能还没有很正常，那头皮的地方就会很多头皮屑啦，然后甚至发炎的情况。那其实这个很简单处理，就只要用一些抗屑的洗发精就好了。那你如果说没有去处理它，然后痒，然后一直去抓它的话，甚至可能造成一些毛囊炎啦。那毛囊炎头发发炎太严重，就可能永久性的掉发。所以其实就是要多注意一点这个情况。那除了收集那个头发之后，我之前好像有听过一个说法，是说你就像这样手这样现在这样抓过去，看看会掉几根，几根以内就表示是正常。有，这是一个检查的方法。有，这个在我们门诊的时候也有这样子的检查，就是大概你抓个大概20到30根的头发，然后这样拉，用手轻轻的拉一下。那如果正常，这个头发就时间到了，该寿终正寝了，就大概会抓到大概3到4根的头发。那如果抓20根、30根，一抓起来是10根就掉了，那你就担心会有一些问题产生了。是哦，罗医师，如果像你刚刚讲哈，中医的角度就是你头发虽然跟你的肾气啦、跟血啦，这是有关联的，对不对？但是如果我们用体质来区分的话，它这个关联性是怎么样？第一个我们叫做血热生风。它的含义就是说，你最近可能吃太多高油脂、高热量，那就是说你的血液的浓稠度比较高，因为我们头皮的毛囊需要血液的营养，所以当你吃很多油脂的时候，你血液容易塞住。它的症状就是圆形的脱落，那甚至会头皮红疹、会脱屑、会痒。很多我们这脂漏性皮肤炎嘛，我今天带来我们中医药的
抗屑洗发精，这叫桑叶，蚕宝宝吃的桑叶，对，这叫做侧柏叶，松柏长青的柏，侧柏叶，那各用三钱，用500cc 的水，你把它煮开来洗头发，其实效果还不错哎。那因为我们用抗屑洗发精，你发现越用越怎么样，没效，抗药性，对，那你用这个时候，你发现效果还蛮不错，各位可以试试看。这个是针对你说的血热生风这一种，就是脂漏性皮肤炎造成的掉发的体质。好，了解。那第二种呢，就是属于叫做阴血亏虚型的，它的掉发呢，就是它的头发的发质比较粗糙，你会摸着这头发很像又没有染发，为什么我们的发质很粗糙，比较没有光泽？那最叫做会越来越稀疏，这适合什么人体质呢？就是晚睡的，你会口干舌燥啦，不喝水的啦，甚至更年期了，比较上火了。对，那中药滋补肝肾，滋补肝肾的部分我们中医会开一个二字丸，叫做女贞子。不是那个女贞子，那个有鬼的女贞子叫女贞子跟旱莲草，旱莲草，那开个女贞的女鬼的那女贞子应该掉得更凶吧？古人要那个女鬼的头发很浓密哦，对，还盖到前面，它这个长得很像肾的样子哦，它这一颗古人发现它对补肾有帮助哦，所以这两个叫二字丸，会请你用煮水来喝，所以这用喝的，对，这用喝的，大概也是3钱10公克。那第三个提到就是说，刚才有提到乙柔提到说产后很容易掉头发，包括我太太也是，大概掉两个多月，好，那就是眼睛也变不好，对不对？其实就是叫做气血两虚型的，就是说她的头发比较变得比较疏软，比较细软，比较没有光泽，那也容易断裂。好，那时候叫做补气养血。那大家想到的跟头发有关的，就是除了当归、黄芪之外，就是枸杞子。枸杞子。那一般来说，我们也建议用菊花茶，菊花茶也是不错啦。哦，菊花茶哦。那还有一个，有一般人你们会用生姜，有没有印象中？有，我用过。当兵的时候用到，我让隔壁人都一直捏鼻子，因为太臭了。对。其实这个我建议尽量不要用啦。啊，不要用啊。对，因为这个刺激我们的毛囊，事实上大部分都没有效。很痛。对。而且对我们的毛囊，事实上它抑制它的再生。哎呦。所以抑制它的微循环。一般这种太刺激了，那也有人会找我们中医师放血。有没有去敲头皮，去刺激毛？有，掉头发放血。我跟你讲有，因为我们之前用一个比较科技的，叫做微针滚轮。那微针滚轮的话，它有分有几 millimeter 的微针，然后还有分几针的，可能是有几百针、几百针。它那个滚轮上去的时候，等于是好像我们在犁田，我们在翻土一样。它把你的那个皮肤的表层呢，先把它做破坏的动作，让你开始有一点点的血，其实不是这样的，不是血这样的，就是你知道有被戳破掉，然后呢，它是好像。这是犁田的一个动作，然后再加上生发液，然后再用光学来照，对，我跟你讲，真的会长，但是很痛啊。不过大家会更担心说，突然头发如果掉很多，会不会是身体健康的一个警讯呢？代表些什么问题？突然之间，对不对？对。在门诊的时候，我们曾经看过一个女孩子，大概20岁而已哦，她来就说她头发不停的掉，那我们帮她抽了血啦，做了一些其他的检查，也发现身体里面没有什么其他的问题，然后我们问她说，你最近有没有吃什么？他就说吃很多减肥药，那因为他减肥药把身体的一些需要的营养分啦，制造一些皮肤的一些矿物质啊、维生素都代谢掉了哈，那所以这个是其实大家如果要减肥的时候，还是要注重一些营养的摄取，只是一些热量可能可以减少一点。那刚才就说到另外一种就是生完小孩嘛，那也会大量的落发，还有一些很好笑的情况就是有小学生哦，现在因为小学生很竞争哈，5、6年级来他鬼剃头。而且鬼剃头还不止只有剃头哦，鬼可能有剃你的眉毛，剃你的睫毛，剃你身上，因为他其实就是鬼很顽皮啊，这个鬼。对，因为他其实就是压力太大的时候，你的身体整个免疫系统都不平衡，那你的免疫系统就把你的身上的毛囊的组织都当作外来的东西去攻击它，所以他不止，甚至有的人的鬼剃头就只是一个远远像10块钱的，有的甚至会剃到整个头都是光溜溜的宇宙秃嘛，对对，宇宙秃，宇宙秃也太可怕了，对啊，就跟和尚一模一样这样子，不过那些如果说在这个压力解除之后，其实都会慢慢再长回来。可是还有一些是疾病造成的，对，比如说像比如说做了什么坏事，像梅毒的一开始的征兆，也是有可能会一圈一圈就是像掉像鬼剃头这样子的掉头，梅毒怎么会跑到这边来？梅毒是全身性的，全身性啊，对，
所以这是也是要注意的一个部分。除了说掉头发之外，有时候你的头发变得非常的脆弱，它有时候也可能是一些疾病或者营养的缺乏的征兆。比如说一些女生就突然间觉得说，哎，自己为什么最近头发好像，你有没有觉得就是一抓就发现它断掉，而且那个头发都是不健康的，不是那种有毛囊，是那种突然就是很虚弱的断掉。分叉。那有时候可能就代表你其实摄取的营养里面可能有一些微量元素是缺乏的，所以可能要注意它这个部分。可是之前有一个很妙的个案是什么？她是一个小女生。那个小女生小朋友喝母奶总不会有什么营养缺乏了吗？又补充了什么？就她妈就发现不对啊，这个小朋友怎么头发比人家少，而且好像很容易就断，一长就长不长，就很容易就断。想说，哎呦，我这小朋友怎么天生什么病啊？一去检查，医生就发现说，哎，把她头发放在显微镜上看，她的就像串珠一样，这样子一颗一颗珍珠串在一起。后来医生就说，她那个叫串珠头发病，好像是一种很特别的变异，所以她就变成她头发都没有办法长长。可是其实我发现还有些人，如果当你发现你头发很容易断的时候，你还要考虑。除了刚才说天生这种很罕见的疾病或者营养之外，以前我认识一个人，后来就发现，像那种如果去游泳池，有些游泳池氯气放超重的啊，你会发现你一段时间头发会很糟，那个也会啊，也会，当然那是重金属啊，我觉得，超，因为头发会变成非常色，而且有时候变色，然后甚至会容易很容易就短，所以大家平常都会保养自己的头发，应该要掉的时候多紧张啊，对不对？你如果那时候掉那么凶的时候，你有做什么事吗？像现在我就会吃一些类似像苦茶油。有啊，还有人家讲说吃那个黑芝麻，对，然后我其实是去那个有机店买那个黑芝麻粉，有时候会拌在那个豆浆里面一起喝。那我一起呢？你做什么努力？我其实我现在就是洗头发用的洗发精是没有什么添加物的，然后它是全素的。对，它很奇妙，对，它就是全部都是用植物的一个洗发精，天然的，对，天然的，对。然后就是我现在我不太用润丝，我都是用护发的。然后在吹头发之前再抹那个摩洛哥油，我觉得超有用，什么油？对，很夯哎，超好用啊！那吃的东西有注意什么吗？吃，因为我平常很爱吃海苔，我不是刻意的，但是好像听说海苔对大家好多听。听说海苔，不确定，对，所以小马，你除了刚刚以外，还有其他的？我小时候更扯了，除了生姜之外，避孕药。然后避孕药把它弄成粉末之后，有拿来涂啊，拿来涂弄成水。你这听谁讲的呢？当兵很多的传言嘛，就很多传说。然后当然我们以前那个时候内地刚刚进来一瓶叫101生发水啊，101我妈也去特别透过亲戚的关系把它弄到台湾来给我擦，擦了个半天，我也是觉得好像，我就觉得怎么都没有感觉。然后后来又出了何首乌。何首乌我也去吃何首乌是有用，何首乌非常有，而且我发觉古早做法，对，而且我发觉许多现在在讲健法的东这种产品都里面有何首乌的成分，但方法对吗？小医师，其实有一些重点在要注意一下，好像刚才维奇说的，他护发，然后他护发会用油的部分，然后洗头发会用比较好的天然草本啊，天然草本的洗发精哈，因为我们头发是头皮长出来的嘛，那当然你头皮在洗的时候，你要选择适合自己发头皮的，对对，头皮质的，所以我们会建议说，你如果真的要用润发乳的话，可能就是两个分开来使用。那润发是可以用的吗？还是像刚维奇说，他不用润发了，只用护发？你在护发或润发的时候，尽量不要接触到头皮的部分哦，只有在头的末那中间跟末梢的地方，不要去沾到头皮里面。对，因为如果有一些细鳞或者有一些阻塞毛孔的成分的话，头皮就会不健康，就长不出。可是像不同发质的人用的洗发精，是不是要特别小心？比如某一种就是禁忌呢？像干性的，比如说你可能你一两天没洗头，头也不会有什么味道，那也不会觉得黏黏的话，你就可以用一些干性洗发精专用的，比较温和，比较没有刺激性。油性的话，你就要用去污力比较强一点的，否则你那些油脂啊，一些过剩的油脂停留在你的头皮上，阻塞你的毛孔，就头皮不健康，头发也长不出来。而且不要用到太热的水。就是用温水洗头就好了，然后用指腹，不要用指甲，很多人用指甲像嘎嘎嘎嘎这样指甲，其实不对，就用指腹按摩，而且大概是一首歌的时间。如果它是带有一些疗效的东西，你不要马上把它冲掉，你就把它放在这边，女
孩子一样泡泡泡都在上面，然后你那时候可以拿肥皂或者拿沐浴乳来洗洗澡。哦，了解。然后最后再一起就把它冲掉。像我们皮肤科门诊有一种有药性的，就是治疗刚才我们提到脂漏性皮肤炎嘛，它就是洗了之后你一定要停留在头皮15分钟，再冲掉，那药性才会进到头皮里面。搞不清楚的话，还是稍微的请教一下医生。对。那染烫法呢？哦，很多人都会。其实染烫法是非常非常的伤头发，那也会伤头皮，因为染发呢，它必须先把头发中间那个色素先全部把它，经由先把毛鳞片张开，把色素萃取出来，然后再放新的色素进去。那这个过程中，你的头发就很容易受到伤害，你的毛鳞片受到伤害就很容易断裂。嗯，那更严重的是，你如果这些染头发的东西啊，接触到头皮之后，它接触头皮，头皮吸收，那经由我们的肾脏停留在膀胱的时候，有研究显示，这些染头发过勤的人哈，其实他得到膀胱癌的几率比较高，就一般人的5倍以上。像这几年呢，就是很多人都有用错，就是最近的叫做泡泡染。通常呢，泡泡染也是一种染发剂。可是这位太太就认为说，反正洗泡泡边洗头边染发，结局就你知道，她整个后来头肿的就像烂烂的，像猪皮。哎呀，她就是大过敏，非常严重的刺激性过敏，就老疼嘛。然后就后来怎么办？因为她让那个染剂停留在头太久了，然后再加上她又刺激性，所以她就超级大过敏。所以后来卫生署告诉她，没有所谓边洗头边染发的这种东西，因为染发本来就是要远离头皮。有些人呢，因为发量已经少了，然后就喜欢用一种东西叫蓬蓬粉。嗯，最近也超流行，因为他就把你看起来很稀疏的就撑起来。你要蓬哪里？你蓬不是，我那时候头发大概是大概差不多5公分高的时候，加玉米须啊，5公分高。然后我香港朋友寄给我的，他说哎，我们有在用这个东西，因为他们有时候头发掉的时候，你必须要照相嘛，要拍的浓密一点。他有一种粉，撒那种蓬蓬粉，撒那种它非常细的纤维。对，但是那个唯一的坏处，你喷上那个定型液的时候还看不出来哦，你碰到下雨或流汗，马上就。马上就看出来，真的，你那个就是另外一种，因为蓬蓬粉有一种，它只是有弹性，让它固定在那个地方。啊，还有一种是黑胡椒，就是撒之后，我撒黑胡椒，对，你撒应该是黑胡椒，看起来比较多。撒，那比较伤的是蓬蓬粉，因为他们就发现蓬蓬粉很难卸，就像卸妆的东西一样，很难卸。它通常很容易就粘在那个，所以使用过蓬蓬粉，很多人都发现它头皮非常容易痒。那第三个部分其实就是小马当年也是常常的，现在因为机车族太多，他们都戴安全帽，对，你知道吗？他们就发现那种安全帽在夏天的时候啊，如果你不常常给它换洗或干嘛，真的会吃得更快，一定会，因为它油跟细菌都在里面，所以很多人就是突然间发现那种毛囊炎，然后就是掉得很凶。那怎么样保护我们的头发？要罗医师，那我们做一种黑入肾。那刚才提到这个黑芝麻，对吧？因为它里面很多不饱和脂肪酸，对，那所以腰果、坚果类你也可以部分摄取，当然就是适量，然后一天不要超过20克左右哈。那还有黑豆这种五谷杂粮类的呢，尽量也要吃，因为这种植物的蛋白质哦，对我们的营养很重要。这叫何首乌，它本身是蓼科的植物。那何首乌，你会发现所有的这种对说所谓美发、健发、生发，大概都有这种植物的元素，就是何首乌，它就是有这种抗自由基、抗氧化的作用，对我们的毛细血管的营养很有帮助，尤其是毛囊的营养很有帮助。假如你有掉发啦，很容易不明原因的掉发，百合一定要加。百合白色的不是对。肺吗？怎么跟百合中叫清心润肺？对啊，那古人说肺主皮毛，就说你肺部功能不好的时候，你发现你的皮肤的肤质不好，你的毛发的毛发的状况也不太好，所以百合对我们的头发的保养啦、生发是有帮助的。那我另外一个请问一下，就是你刚刚讲黑色的动物也可以嘛？萃取蛋白质跟酸嘛，对不对？有一种蚂蚁。我酸它，我知道，真的有人居然跟我讲说，你吃那些蚂蚁是它哪有那么多蚂蚁可以吃啊？我跟你讲，你要到南部，炒一大盘，要到南部真的是南部有人专门上的，还蚂蚁酒啊。广西还有我们台湾的屏东都有人在弄那个蚂蚁，我是蛮好奇，就因为它里面确实有乙酸跟蛋白质。你知道以前打仗很多人很穷就吃虫，因为蛋白质很多。对，像这样的蛋白质的萃取是可以的吗？目前我们在传统医学并没有研究说蚂蚁的哪一个蛋白质对我们的头发有帮助，所以我们反正是要补充的是奶牛。奶啊，瘦肉啦，哈，我们的优质蛋白，而不是吃这些动物偏方。好，不过呢，除了掉发很困扰，还有一个东西很困扰。像我过去这半年来，哎呀，我真的是很伤脑筋哦，发现白头发开始变多了。真的，这边就有哎。不
算了，还是不要告诉你好了。对，以前我一年啊，难得长五根，很难。对，现在在一个月很容易长十根以上。我觉得就认了，小孩都大了，就认了啦。就但你还没大啦，才小几而已。对，你们会吗？会有白发危机吗？有，我就是前大概前阵子一个多月前，我有一天开车，我没事，因为那头发就是放下来的。然后呢，我就突然间在停那个红绿灯的时候，我就看着那个后视镜嘛，然后我就突然发现，头顶上有一根白发，然后我就觉得很惨吧，我就把它拔起来。拔起来之后呢，我就又拨一拨，又发现一根，就这样，你知道吗？我就这样拨来拨去，我那天大概拔了十几根，但后来因为我觉得好像有点拔不完的感觉，我就放弃了。像我是看不出来，因为我头发都那么短，但是我发觉我有白色的鼻毛。我那次一修头，我发觉哇，这是银色的吗？一看不是，这纯白，好像有白色的鼻毛在里面。好特别，你的鼻孔好像是万象的哦。你要看吗？不用欣赏。但是为什么会有白色的鼻毛？但是它也是毛发，所以也让我觉得说，是不是因为年纪大了大的关系呢？是不是这样？白头发分两种啊，一种是先天性的跟后天性的。对，那先天性我们可以看到有些人他头发的地方就一撮，那就是白的。那就是那一撮长出来的头发永远是白的。那后天的部分的话，比如说你工作压力太大，那我们毛囊细胞中间有一个黑色素细胞负责长出那些黑色素的，有时候它暂时就失去长那些黑色素的能力。我跟你后天的，我遇过一个人，他那个白头发真是白到太漂亮，就巫启贤。哦，启贤哥年轻的时候是头发非常茂密很黑，但他也说实在他也没有到年纪多大，可是他就突然间白发。我说启贤哥，你这是不是染？他说没有，因为你自己看从发根就可以知道他不是染的，他就是银白色的，他那超漂亮的头发，真好看。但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像他那么漂亮。对啊，而且他自己也觉得好看吗？我觉得他很好看，真的，因为他不晒得黑黑的，真的，然后头发真是好看。那这个是因为年纪大吧？你一下夸他好看，最后再找到他年纪大，是不是因为年纪大？有可能是因为某一阵子压力比较大的时候会造成这个情况。当然年纪大也是会有可能啦。对哦，对不对？那像围棋会有白发的问题吗？你最近才开始长，我我马上找到一根，掉不掉动？我马上找到一根，好长哦！你知道吗？有超粗的，有头发好明显。哇啊！你毁了，你毁了！不好意思，我摸你头发，没关系。可是它是上面是黑的，你看，你看这里看得到吗？它是做发尾是黑的，不是你后面要对黑，对垫黑的，垫黑的。啊，真的刚好现场抓到一个，你看到有没有？但是他的那个白发在往下是黑的耶，真的，他没有整个，你看是黑的，真的是黑，你像从黑根哎，就是我刚讲的那个，对啊，黑的，然后到下面这边来，整个又变成黑的了。哎呦，我正要讲，维奇，你需要他离开你吗？所以你多久以前？我从国二国三就开始长了。我要他离开你了，你会痛哦？不会。我已经习惯了。我那时候国二国三的时候，我就坐在位置上，然后我姐姐在后面看我的头发，她说：“你有白头发。”然后她就帮我拔掉。我又找到了，这样不知不觉就找到了八根。哦，对，是读书压力大吗？有可能，而且有种拔不完的感觉。你如果真的要认真找，好像还是真的找得到。真的哦。对啊，然后我现在还是一样，就是都是集中在后面这边。可像这样直接拔掉好吗？会不会毛囊会受伤啊？如果拔掉的话，直接拔掉，你因为拉扯的关系，毛囊受伤，有可能细菌会跑进去。哎呦，所以其实最好不要去拔它。而且有人说什么拔一根长十根哦，这样讲是真的吗？这个倒是不至于，但是可能真的会造成毛囊炎，然后头皮发炎，那你就更麻烦。哎呦，而且它本来可能只是暂时罢工，结果你把它搞坏了，它就永久罢工了。有可能，对啊。但我刚是那个那如果以中医的角度，长头白头发是因为身体出问题吗？白头发是跟你的情绪压力。我们听过古代的故事，就是越人伍子胥一夜三千白发，对吧？对，就是他的当下的状况，整个这精神紧绷，所以除了营养，还有精神状况。长的区块呢？你就要当做你最近精神状况不好，你发现你的头顶就开始卖宝。那个冒出白头发，我刚也是，可以注意一下，我也是从这边发现，对，就是你两耳对上来的地方，这叫百会穴，哦，两耳对上来就这一块，所以最容易掉头发、白头发都是我们所谓这一块。那他鼻孔长那个白白的，对对对，谢谢你，谢谢你帮我问，你还记得？我记得，其实哈，我们发现哈，我们鼻毛有时候变白哈，你是不是过度的拉扯，你让我们的黑色素细胞受伤，你就发现以后长出来又粗又白又长，哦，就是说你常常你就是。不想用剪的，就只用拉扯的，所以那个你的鼻毛就容易变白。不过大家还是会担心说，如果长白发，会不会是什么疾病的一个征兆
嘛，有可能哦。其实有时候其实只是你真的是压力太大，或者是整个人太疲累。我觉得比较典型的案例就是那个谁，星星王子的状况。哦，星星王子，你可以仔细看他当时他当年因为异物以为是心肌梗塞，结果进去才知道他长了一个四个细胞瘤嘛。可是因为那个时候第一个医院已经帮他做了叶克膜，结果做了叶克膜之后才发现啊，可能一只脚那个循环没有做好，所以后来要截肢。然后他在台大，他就说他自己形容大概躺了2个礼拜嘛，然后醒来的时候就是说要，他就从镜子看到自己啊，就觉得整个最明显就是他整个头发都白了，就他本来就是躺2个多礼拜，然后从本来大家印象中还是就是黑头发的人哦，但他觉得整个头发就白。可后来我们就有问医生，医生就说有时候是这样，就是很奇妙，好像如果同样是白发跟黑发，你可能本来已经有一点点白白黑黑煎杂在里面，可是白头发好像比较能抵抗压力，就是很妙。当在面对比较大压力的时候，黑头发会先掉，会先掉，对，所以你会觉得突然间白很多，其实原因是黑的掉了，而白的长了。所以你会觉得那个比例更加明显。如果真的想要让头发乌黑亮丽，我还可以做些什么事情呢，邵医师？头发要长得快，长得好，你要吃蛋白质。然后你如果要头发要黑，长得好的，长得黑的话，因为碘是制造黑色素过程中一个很重要的微量元素，你要多吃一点海带啦，一些芝麻啦这些黑色的有一些碘的东西，然后还有一些不饱和脂肪酸，像芝麻的部分的话，也会让头发长得比较好一点。那外面呢？他说如果要救你的头发，他很多人是用按摩啦，或是有一些一套的逻辑，对不对？哎，罗医师有没有办法？我们现场教大家怎么按头皮，然后我们就很健康长头发。那我们就来记一个口诀，叫做头皮按摩。舒压敲，所以呢，他这个按摩头皮，不要自己想说哦，按摩就乱弄乱敲的哈，那不一样哦，一定要有正确的步骤方法哈。小马出声比较好，来，因为任何方法都不错过，对不对？现场示范一下怎么做。那梳就是梳头的意思，头对。那我今天有带梳子啊哈，那这梳这是我们塑胶梳子，没有，一定要用这种梳子，哎，就是我们叫力道比较大，是不是？像我上下班都这样自己按摩，不要弄你的，不要弄你的，我们食指是万能的。那刚有提到哈，我们中医的不管是头痛也好，你就头皮的循环不好的时候，你就从第一个从前额部有穴道，一直往后梳，就会经过百会穴，到后面的膀胱经，这样子，从前到后，所以第一个方向要别人帮忙按哦，其实就可以做啊，自己可以，你看，对啊，力道可以，要用力吗？啊，要用力吗？而且我很舒服的，我连身体都可以这样。你现在在跳舞吗？对，因为头上面很多穴道，就从前额到正中到后面，这第一个部分。还有我们很多人会偏头痛，那有人掉发或白发会在两侧，所以两侧也来做，从我们的太阳穴鬓角处往后梳，往后，都是往后，从前向后，侧头部。那到底是用手还是你刚刚那个梳子？这个梳子就说可以，就是用辅具，比较不会怎么样，比较不会吃力啦，都有帮助的，省力可以用这种梳子啦，但是你不要用尖梳哦，对，不一样。梳子最怕的就是尖硬，还有很硬啊，对你的头皮就是强刺激了。哦，这样。那如果没有梳子，你就用手指，用手也可以。而且刚才提到是用指腹，不用指尖去抠。对。哦，梳。那压就是压穴道。好，就我们第一个就提到跟头痛的概念是一样，就太阳穴，没错的，太阳穴，凹下去的地方，还有后脑勺的风池穴。它这边有个叫风府穴。有三个点，三个凹下去的地方嘛，压太阳穴，跟头痛的概念几乎是一样的。刚才提到百会穴，这小马已经练出这个一个他的功法了哈，就百会穴，可以常做按压。太阳、百会、风池、风府，这舒压敲，敲就是敲头皮的意思。舒服哦，那这个很舒服，这个开窍醒脑哦，可以这样啊哈，自己头皮震荡，有的人会问我说会不会变笨蛋哦，实际上不会的啦哈，1+8=9，9+6=15，哈，一样是要指腹的哈，所以头皮按摩舒压敲，感觉早上做这些可以醒脑一下，对，开窍醒脑。我还有一个那个，你看舒压敲嘛，而且舒呢，因为这是我个人的经验，其实很多时候我们要倒过来舒。对，要倒过来梳，然后因为我们的血液都没有办法回来，是这样吗？这个是现代医学叫做逆着毛鳞片，因为毛鳞片都是由上到下的，因为他们都叫我说你偶尔要倒过来梳，给他不同的刺激嘛。对，倒过来这样梳，倒过来梳，我只听过女生倒过来梳是让头发蓬起来，没有没有，是有帮助啊，有，而且还蛮舒服的。哦，真的？对，倒过来梳，然后或者说你刚那个敲是对的啦，像我们有一种那种木头做的，当然是他是医生。
其实我们提到洗头发尽量由上到下，不要由下到上。你真的醒脑了吗？有点怀疑。好了，那最后是萧医师来提醒一下，怎么样才可以毛起来健康呢？其实像刚才罗医师说的按摩啦，就是促进头皮血液循环，还有一个重要的东西，可能尽量大家不要抽烟哦，因为抽烟的话会让我们周边的血液循环血管会收缩，那你头发就得不到养分。有道理。哎，所以尽量一些除了生活作息正常，然后放松心情，压力不要太大，那有一些吃一些营养的东西，也尽量不要抽烟，会对头发会好一点。好，所以这个顶上的智慧毛呢，其实我们每个人都很在乎啊。但是如果有一些稍微细微的变化，其实它是不是也正在反映你的生活习惯、生活状态、身体健康啊？如果是的话，请你正视它，赶快找医生去检查一下。真的希望大家都能毛起来健康。谢谢大家分享，谢谢。